这辆趴窝的宝马七夕一大早就从台南过来找我们进行修复。大哥说最近发现车子停一晚上，车身一侧会下沉，打着火又能升起来，这种情况其实就是空气悬挂漏气了。去 4S 店检查，光一支减震报价就要7万台币，4条换下来24万多就出去了。大哥这就坐不住了，谁也不想莫名其妙被 4S 店割韭菜。好在他刷到了我们的视频，当天就能高质量修复。拆开发现就是这个皮囊破洞导致了漏气，只要将损坏部位换新，再把减震重新扣压回去即可完成减震修复。您既然看到这里，不妨点个赞鼓励一下师傅。扣压这个步骤很考验师傅的技术，毕竟悬挂的密封性直接影响行车安全，所以哪怕我们的师傅经验丰富，每一步也都是小心翼翼，严格把控。您觉得像我们这样专业维修，收多少才算合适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